不管你家是什么品牌的空调都可以使用，无需任何设置，直接就可以使用。它不仅可以开关空调，还可以制冷制热，风量大小、温度高低都可以随意调节，小巧变形，挂在钥匙扣上，走到哪里都能用。快把家里的老遥控丢掉吧，现在都在用这款空调遥控器，无需设置，直接就可以使用，走到哪里开到哪里通用。任意品牌中央空调挂机、柜机都可以直接遥控，一个遥控器可以用多台空调，真的很方便。它这个用起来特别简单，不管你开不开空调，我都强烈建议你买个空调遥控器。这款遥控器无需设置，直接就可以使用，可以制冷制热，风量大小、温度高低都可以随意调节，任意品牌都可以，再也不怕到朋友家不给开空调了。拿回家就可以直接使用的万能空调遥控器，还带有一键快速匹配，各种品牌的空调都可以使用，一键开机、关机、制冷、制热，温度高低、风量大小都能控制，高清的数字显示屏，带夜光的按键，晚上也能看得清清楚楚，使用非常方便。这么小巧的万能空调遥控器还带屏幕显示，而且还有夜光效果，不仅各种空调都可以使用，带的屏幕显示也可以让你不再按错模式温度，真的太方便了。这是一个可以随身携带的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家里空调遥控器坏掉了就用它，长按开机键就可以打开，温度高低、风量大小可以调节，去朋友家不舍得开空调就用它打开，各种模式可以切换，有了它再也不怕热了，非常方便。这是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带屏幕显示，晚上使用看不清楚，还有夜光效果，小巧方便，挂在钥匙扣上也不怕丢。拿回家就可以直接使用的万能空调遥控器，还带有一键快速匹配，各种品牌的空调都可以使用，一键开机、关机、制冷、制热，温度高低、风量大小都能控制，高清的数字显示屏，带夜光的按键，晚上也能看得清清楚楚，使用非常方便。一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不管什么空调，直接就可以使用，无需任何设置，一个遥控器就可以控制所有的空调，还带有夜光，晚上操作也能看得清，兜里放一个，走到哪里开到哪里。带夜光的万能空调遥控器，晚上再也不摸黑开关空调了。它不仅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还带有屏幕显示，让你不再按错模式温度了，好用推荐。不管家里的空调还是公司里的空调，这款遥控器它全能打开，而且功能特别多，想怎么调就怎么调，晚上还带有夜视功能，方便又实用。家里空调遥控器坏了，找不到了你就用它，它无需任何设置，打开了就能用。这是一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无论你是什么品牌的空调都能用。它不仅可以开关空调，还可以调节风速、风向、出风模式，小巧便携，平时挂钥匙扣上随身携带方便。有了它，以后再也不怕空调打不开了。这是一个万能空调遥控器，随身带上它，不管走到哪里，不管是什么品牌的空调，都能用它一键打开，制冷制热，温度高低都能调节，特别适合空调多的宾馆酒店，只要有它一个，就能开关任意房间的空调，而且晚上还带夜光显示，半夜开关空调也不怕摸黑了。家里的空调遥控器坏了或者丢失了，可以给空调配一个咱们今天这个遥控器，它不管你是名牌的还是其他牌子，各种品牌的空调都可以使用，各种功能都有。咱们这个分夜光款和非夜光款，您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，非常方便。家里遥控器坏了或者丢失了的，可以抓紧买2个用啊。这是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带屏幕显示，晚上使用看不清楚，还有夜光效果，小巧方便，挂在钥匙扣上也不怕丢。这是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带屏幕显示，晚上使用看不清楚，还有夜光效果，小巧方便，挂在钥匙扣上也不怕丢。拿回家就可以直接使用的万能空调遥控器，还带有一键快速匹配，各种品牌的空调都可以使用，一键开机、关机、制冷、制热，温度高低、风量大小都能控制，高清的数字显示屏，带夜光的按键，晚上也能看得清清楚楚，使用非常方便。这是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带屏幕显示，晚上使用看不清楚，还有夜光效果，小巧方便，挂在钥匙扣上也不怕丢。这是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带屏幕显示，晚上使用看不清楚，还有夜光效果，小巧方便，挂在钥匙扣上也不怕丢。这是款万能空调遥控器，各种空调都能使用，而且带屏幕显示，晚上使用看不清楚，还有夜光效果，小巧方便，挂在钥匙扣上也不怕丢。这是一款空调遥控器，不管你家是什么品牌的空调都可以使用，无需任何设置，直接就可以使用。它不仅可以开关空调。